存在。3年的异乡等待，阮嘛无缘分。珠泪滴凄凉暗暝，因阮心相知。只望你的早日回国来团圆。早日的回国来团圆。美贵。哦，明辉，你等哪是？是，我在美国3年留学，已经毕业了。今仔日专工要来跟你讲几句话。明辉，有啥物话，请你讲嘛。因为我已经要结婚啊。结婚？明辉，人我嘛准备好安呢。爸爸看要10万块，给我做嫁妆。啊，我足欢喜的。美惠，是什么人要跟你结婚呢？明辉，这是什么意思咧？因为我在美国留学的时阵，已经有跟一个女同学的相爱。这次阮2个人回国，3天后就要来举行结婚典礼。今仔日我来这目的，也就是要跟你讲这几句话啦。啊，明辉，3年前你敢不是叫我等你咧？3年前，美惠，今仔日已经是3年后，完全无同款咯。你来这里无情了。心情您抱在怀抱，快乐在梦中。有情人放在半路，仙桥无回头。3年的满包期待，痛苦又忍耐。后今你比你拍碎人生的美梦。